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台北说亮话，我是主持人陈美秀。傅昆萁返台，中国大陆立即宣布推出13项利台措施，对开放观光旅游来台皆下达明确的指示，同时要求5项海上航线、30个空港恢复直航，出招凌厉。台湾官方居然不敢应接。暗示民进党的大陆政策还是像鸵鸟一样把头埋在沙堆里，不敢回应。在这里，我们要请问一下友华兄，傅昆萁去大陆前，民进党说他只是统战对象，只拿大陆好处，没想到傅昆萁个人好处没捞到，中国大陆却对台湾人民及农民给了很多的好处，民进党这时该如何自圆其说？友华兄，谢谢主持人，各位观众，大家好。中国大陆它最有意义的开放式的行程，就是说解除对于台湾旅游的限制。那这个限制一旦解除，必然会增加3个行业。第一个，旅馆、餐饮、旅游，还有观光地的产业经济发展。那第二个，为了因应未来可能的两岸交流，所以它要开放30个空港，包含从平潭、厦门到台湾的台中，到台湾的台北，到台湾的高雄，5条海上航线。这个是因应未来的需求，这个是第二个。那第3个，所谓惠台13项政策，这个里面我们都已经讲过了。我讲一个大家不知道，就是说傅昆萁这一次去的确有谈到陆生来台的问题。那这个陆生来台的问题，对于解决台湾学校的少子化有很大的帮助，也可以让两岸的青年人互相了解彼此。但是中国大陆提的一个问题，让傅昆萁很难回答。第一个问题是什么？大陆学生可以来台湾就学、深造都没有问题。第一个，安全保证，你要不要对于这些陆生来台，你要安全保证？那各位可以看到，因为民进党一连串的去中国化的政策，那大家呢就有一股所谓的莫名的仇恨。那这种仇恨当然在台湾民间滋长不快，然而支持民众党的就是对于这些所谓的陆生是看不顺眼的。那在这种情况之下，我来这个地方读书，我的安全你要不要保证？那这个傅昆萁不敢答。那第二个，就陆生来台湾，他们医疗健康保险，就是说我们去日本也好，我们去美国也好，他都会给你一个号码，那这个号码就是你的医疗保险，还有所谓的社会安全，就是社会安全码。但是在这一方面，台湾的民进党敢不敢做出这种保证？这个是第二个。那第3个就是说接待学校，还要再像过去，就是陆生来台可以到私立大学去，你要深造的话，只有公立大学可以接受，当然私立大学他也接受，就是说他接受陆生是硕士班以上，公立大学是硕士班。那请问一下，你在教育上面搞歧视政策的时候，这个问题要怎么处理？那这一些问题让国民党的参访团是非常的尴尬。为什么尴尬呢？没有办法解决啊，因为这个是行政权，不是他所谓的立法权。你从这一点可以看得出来，民进党连这一点他都不保证的话，其他的政策他会推动吗？
事实上，我们现在讲的啊，都是观光啊、旅游啊、这个农产品啊的那个农产品卖到中国大陆，这一些都是技术的问题，是可以解决的。但是真正关键是陆生你来到台湾，你面对的这些问题的时候，你民进党要不要做一个保证？他不敢保证，那不敢保证，你又可以暗中怂恿你的群众天天去搞别人。那我不是说打啊骂啊那些，就天天去让别人搞得不舒服，那别人会来这边读书吗？所以今天民进党连教育都在搞歧视的话，我就不相信他在其他的政策敢接招。主持人，谢谢友华兄的分析。那我们想追问一下，傅昆萁去北京争取了很多的项目，民进党究竟是眼红还是脸红？对争取的项目为何不说一句话？友华兄，他不但脸红，而且是眼红。他不是一直讲吗？傅昆萁没有得到授权，你拿到的东西一概不认账，不算数。那好，那现在旅游业界要你开放，你究竟要不要开放？傅昆萁一招是打得非常的狠，说赖清德你要有勇气你就接，你不要小鼻子小眼睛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台湾容许中国大陆到台湾来宝岛来走走的，一天只有2000人。傅昆萁现在就是说，你真有心要解决这个问题的话，就开放名额到2万人，甚至于在马英九时代他还不设限呢。那在这种情况之下，你叫民进党怎么打？第一方面，他也不敢得罪旅游业；第二方面，他也要活化台湾的经济。那第三方面，那你人数那么多来，你很多法令规章都要改了。民进党敢不敢改？当然不敢改嘛。那第四方面，傅昆萁拿到了那么多的东西，只有一个地方是民进党拿不到的，金门。就是说，开放旅游观光，反而跟中国大陆关系最密切的金门拿不到，什么意思啊？就是中国大陆告诉你，214事件你要解决了，214事件快要3个月了。第一个，你的大体不还给别人；第二个，你的调查报告不出来；然后第三个，你事实真正发生的原因跟过程，对你有利的你也拿不出来。那请问，这不是在惩罚金门民众吗？现在金门民众非常火啊，为什么火？原因非常简单，马祖都可以开放，我的地区，我们金厦生活一日圈居然不得闻问，那金门老百姓火不火？当然火嘛。那这种事是不是老百姓造成的？绝对不是，就是他在测试你民进党对214事件的态度，到底那是什么？过去好言相劝，甚至于都已经告诉你，我5月份我要重启谈判，但是到现在台湾不敢应接，让这个金门214事件不知道要拖到什么时候。那在这种情况之下，那你说民进党如果不是心虚，那我没讲他是做贼心虚啊，我说如果不是民进党虚心的话，这件事情你老早你就应该解决了。那第二点，对于所谓的组合屋的问题，这个是傅昆萁需要的，这个是傅昆萁需要的组合屋。当然，那你说组合屋的后续处理非常的困难啊，那民进党就讲，哎呀，我们不是说灾户1个月都有18000块钱新台币啊，给你啊，让你可以去那个租房子。你现在到花莲看看，谁敢租花莲的房子啊？就是风凉话，天天都在讲，但是不帮花莲人解决问题。花莲人今天他要的是观光，他要的是旅游。民进党做的这一些，反而不如五月天做的多。五月天到中国大陆演唱，然后他说他的收入通通给花莲，大陆群众全部鼓掌。五月天他说回台湾的第一站给花莲，一个民间乐团
他都知道什么叫做人情义理。你这个民进党政府，那你知道吗？又坏又蠢，又笨又狠，这个就是民进党的执政底下的很肮脏、很难堪的一页嘛。所以我们就必须讲，傅昆萁带回来的东西，你民进党你要接受也好，你不接受也好，你要表示一个立场。但是眼红、脸红，他连这个立场他都不敢表示，就是对金门214的事件一样嘛。脸红眼红以后呢，对你有利的，你统统提不出来，然后说，哎，那你不能怀疑我。那请问你不是又蠢又笨又坏又狠吗？这个就是民进党。主持人，谢谢永华兄的分析，相关议题我们持续关注，谢谢。